法轮寺变成如今的规模呢，是始于历史上的一场风灾。在公元1645年的一场风灾中，寺院的经堂、讲堂、周门和回廊、食堂等建筑完全的被吹倒，当时只剩下了三重塔的下2层还屹立着。法轮寺位于奈良县斑鸠町的北部，因为所在地区的名字叫三井，所以也被亲切地称为三井寺。这片土地的名字由来已久，据传飞鸟时代的皇子圣德太子曾经将飞鸟之乡的3口神圣之井搬迁至此，因此而得名，充满了历史的厚重感和神圣的传说色彩。在法轮寺的西北方向步行约3分钟的地方，有一口被认为是圣德太子亲手挖掘的古老水井，这口井被列为国家史迹，称为史记三井。这口井不仅是历史的见证，也是当地居民心中的一个神圣的地标。圣德太子是飞鸟时代的皇族和政治家，他是用明天皇的第2皇子。在他的姑姑推古天皇的统治下，圣德太子与苏我麻子合作进行政治改革，建立了以天皇为中心的中央集权国家体制。此外，圣德太子信奉佛教，努力促进佛教的兴隆。后世，圣德太子本人也成为了日本佛教尊崇的对象，又被称为太子信仰。我们现在看到的法轮寺的面积很小，进入大门后只需要几步就能看到整个寺庙全部的建筑。然而你能想象吗？在历史上，从奈良时代一直到室町时代，法轮寺的规模曾经堪比它的大哥法隆寺。随着历史的演变，战争和自然灾害的不断侵袭，寺庙多次重建，寺室也逐渐的衰落，才有了今天的规模。从盛极一时的豪华伽蓝缩小成如今的小巧庭院，就像是经历了历史风雨中的一场瘦身之旅。不过，虽然寺庙的物理形态发生了改变，但是它的精神和文化价值却依然存在。今天我们就来看看这所小巧的寺院以及寺内珍藏的瑰宝。走进寺院的大门，位于左侧的建筑呢是三重塔。这一座三重塔是典型的室町时代的建筑风格，结构精巧，塔身优美。这座三重塔历经沧桑，几经重建，最后一次重建呢是在1975年。正对着三重塔，也就是进入寺庙大门右侧的建筑呢是金堂。金堂呢在1645年的一场台风中倒塌，后来呢在修复了三重塔之后的第2年进行了重建。根据1950年的发掘调查，新金堂保留了旧金堂的位置，但是规模要稍小一点。由于寺室的衰落，在建的工程极具挑战性。之前放置于金堂的主要佛像药师如来佛，因为已经老化，所以呢也就转移到了收藏库。走进寺院大门，正前方参道尽头的建筑是讲堂，也就是我们刚刚说的收藏库。讲堂呢是僧侣学习的堂宇，同样呢是寺院的中心建筑，与三重塔和金堂相呼应。在1960年重建时，采用了防火耐震的钢筋混凝土材料，
因此收藏库呢也是现在寺院中最坚固的建筑。尽管它的规模比最初要缩小了很多，但是呢它的位置与旧讲堂相同。在讲堂中安置了平安时代的国宝药师如来像等11尊宝贵的佛像，以及后来出土的文物，还有寺院的布局图以及三重塔模型等国宝文物。这座讲堂也是整座寺院中最值得欣赏的地方。通过这些宝贵的佛像，可以感受到1300年前奈良时代的宗教氛围。妙见堂位于讲堂的后方，是供奉密佛妙见菩萨的场所，并用于节分日的新枝祭典和每月的护摩供养。妙见堂最初的位置呢是在寺庙北侧的山中，现在已经移至到寺庙的境内，是一座保存了江户时代中期风格的3间堂。因为面临严重的老化，在1999年提出改建计划以来，得到了许多信徒的支持，最终于2003年11月1日举行了新妙见堂的落成法会。在妙见堂的一侧有一座保存了镰仓时代末期石造地藏菩萨的建筑物，在每年的8月24日，也就是地藏菩萨元日的当天，附近村落的人们都会前来朝拜。法轮寺的西门又名上土门，上土门是少数保存至今的遗迹之一。这座门最古老的样子呢，是在并排的木板上堆砌泥土，并在屋顶的两侧安放有图案的木板。在日本中呢，被称为绘正板，后来经过修复，已经变成了瓦片覆盖的屋顶。在上个世纪50年代，这座门呢被修复成原有的板砌的屋顶形式。上土门在许多绘卷画中都有描绘，过去在武士的宅邸和寺庙中广泛的使用。然而现在除了这座门，只有法隆寺西园院的上土门还保留着。在讲堂的侧面一处极不起眼的地方，还有一块歌碑。这块歌碑呢建于1960年，上面雕刻的诗歌是明治时期的书法家诗人秋草道人创作的。诗中优雅的影子就是代表着观音菩萨的存在，它的存在如同一道灵性的光芒，随着风的轻拂而流动。整首诗词的氛围可能表达了对于法轮寺的气氛的赞美，以及对观音菩萨的敬仰和祈祷。关于法轮寺的创建呢，有2种说法，其中之一呢，就是根据《圣德太子传司记》中这一书中记载到，法轮寺呢是建于公元622年，当时是因为圣德太子重病缠身，他的儿子三倍大雄王和孙子游义王为了祈求太子的康复，决定建立这座法轮寺寺院。另一种说法呢，是源自《圣德太子传历》一书中提到，据称法轮寺建于公元670年，当时是因为在斑鸠寺遭遇火灾后，由百济的开法师、圆明法师和下滨新悟3人合力重建了这所寺庙。在昭和时代，石田茂作博士对法轮寺进行了考古发掘，发现其迦南配置与法隆寺极为相似，规模约为法隆寺西院迦南的2/3，出土的文物的花纹也与法隆寺相似，进一步证实了2寺之间的历史联系。法轮寺内珍藏着2尊飞鸟时代的佛像，分别是药师如来坐像和虚空藏菩萨立像。这些佛像见证了法轮寺在7世纪末已经拥有了相当完善的寺观结构，显示出当时的佛教文化的繁荣和传承。法轮寺变成如今的规模呢，是始于历史上的一场风灾。在公元1645年的一场风灾中，寺院的经堂、讲堂、周门和回廊、食堂等建筑完全的被吹倒，当时只剩下了3重塔的下2层还屹立着。在17世纪后期的《鱼子见记》一书中提到过3重塔的存在，并又标示了经堂、讲堂和中门的平面尺寸。在公元1716年，当时有一位叫保佑上人的僧人开始了重建法轮寺的工作。他呢，为了筹集资金，大力宣传法轮寺供奉的妙见菩萨信仰。当时大阪的一些热心市民就成为了主要的捐赠者，因此呢，也吸引了更多的人加入。这呢，让当时的30多座大小的佛像、20多幅画像以及2座舍利塔得以修复。随后，钟楼、妙见堂和八幡宫也进行了修缮。到了1739年，
三重塔的修复工作开始启动。同年的7月，在修复的过程中，他们在塔基中发现了佛舍利。这一事情让保佑上人非常的感动，并详细的记录在《佛舍利缘起》一书中。虽然保佑上人在修复的过程中圆寂了，但他的弟子大渊上人等人接手完成了三重塔的修复工作，最终终于在1760年完成了全部的修复。到了1761年，又重建了现在的金堂，随后又修复了旧讲堂和南大门。